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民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菲律宾海岸警卫队试图用新闻手段给中国找麻烦的事儿。美国福布斯新闻报道菲律宾海岸警卫队最近发明了一种新办法来和中国搞南海对抗，那就是上新闻。菲律宾海警近期不断的发视频、发访谈，哭诉中国方面是怎么样的驱赶菲律宾的船只，监视菲律宾的行动。比如说2月6号。一艘中国海警船向一艘菲律宾的巡逻艇发射了激光。当时这艘巡逻艇要前往仁爱礁，为那一艘菲律宾故意搁浅的破旧的坦克登陆舰提供补给。小马克思上台之后菲律宾对中国一共提出了77次抗议，全部都是关于南海的问题。菲律宾海岸警卫队准将杰伊·塔里拉说这种曝光战略使中国在暗处的行动现在受到了遏制，也迫使他们公开行动，可以允许志同道合的国家表达谴责和指责。菲律宾海岸警卫队经常邀请西方记者登船同行，以方便西方媒体是怎么样的亲眼目睹中国的行动。我们且不说仁爱礁原本就是中国的合法领土，菲律宾才是侵略者。我仅仅就菲律宾采取的所谓上新闻的做法来看看它有什么实际意义。政治是非常现实的东西，政治和新闻媒体结合，往往被政客们当作一种很有效的手段。但现实问题是，新闻媒体本身它是没有强制力的，它的作用是制造舆论，让那些拥有强制手段的政治力量介入。如果做不到这一点，你哪怕就是烙上了报纸的头条，也没什么大用。在南海主权问题上，菲律宾和美国经常用新闻手段来制造事端，这早已不是第一次了。2014年，中国忍无可忍，大力开展了南海岛礁建设工程之后美国的各路咨询机构和菲律宾的记者每隔一段时间就要利用卫星图像、近距离的观察等手段来拍摄我们的岛礁的变化，制造了很多的新闻，想在西方世界以及东南亚各国引起对中国的集体反感。结果是什么呢？结果是南海周边的国家都不吭声了。后面就和中国开始就南海行为准则进行谈判要达成新的共识。美菲的做法没有带来菲律宾政府或者是美国的反华势力们想要的那种结果，没有出现南海周边国家抱团在美国的领导下孤立中国，与中国展开武力对抗的场景。西方和菲律宾的新闻媒体可以呼风唤雨，但是它挡不住中国海警和中国人民解放军维护中国南海主权的步伐。力量对比是最现实的东西，尤其是在茫茫大海上。中国1年之间将我在南沙的7个礁变成了7个岛，还修建了3个可以起降任何飞机的大型机场。在此之后，所有对南海有非分之想的人通通闭嘴。这几年在美国的大力配合和牵引下，解放军在各个新建的海上基地逐步的部署配齐了完备的攻防体系，建立了有效的雷达和光电侦察监视网络，解决了通信和信息传输问题，完善了衣食住行等后勤保障体系。时至今日，任何南海周边国家要是想动用武力来和中国争夺南海利益，基本上就别想了。谈判是唯一可行的方式，这再一次证明没有实力做后盾，你就是吃到了嘴里也得给吐出来。美国在南海的策略是非常清楚的，尽量把南海周边的国家顶在前面，推在前面，同中国作对。2014年以后推不动了，于是美国就自己只好亲自吃膊上阵。所以2015年到2022年，美军舰机在南海的活动就十分猖獗，行动的次数是急剧上升。美国还想把欧洲的盟友们也拉到东亚来发挥一下余热，但是当年的西方列强如今个个都是年老色衰，自身难保。2021年，英国海军伊丽莎白号航母战斗群前来亚洲，甚至连护航的舰队都凑不齐，要从荷兰和美国借了2条战舰才凑出一个航母战斗群来。曾经的几个欧洲海军大国，如今要是组织一场作战背景下的全球远航，都已经做不到了。
强大的对手、遥远的距离、困难的保障，让美军在南海的自由航行是越来越难以为继。所以呢，他要与菲律宾谈判，恢复在菲驻军，他要动用菲律宾的军事基地来保障他的南海搅局行动。在这种情况下，无论菲律宾用新闻手段怎么来炒作南海局势，都不会有谁有这个力量来帮助菲律宾呢。好，这期话题我们就说到这里。